卢总，不好意思啊，卢总非要跟我一起来，耽误点时间。苏总穿这么正式、啊，怎么来演讲啊？小卢总这一身休闲装，不知道的以为来学校接妹妹放学呢。啊，你们俩穿的都好看，都帅气。那咱们要不先进去我把车停下？自己不会开车来啊？ 其实我觉得食堂不错，首先解决了电的问题，而且如果赶上一个天气不好，免得措手不及。你看，饭堂的话人流量大，我们可以把酱料放在每一个窗口，这样试吃的人也会更多。嗯，董小姐，你这个想法不错，这样的话还能减少布置场地的成本问题。想法是挺好，不过你也看到了。 学生们在吃饭的时候很难有时间重复去排队试吃不同的口味，所以这样统计出来的数据呢比较单一，没有参考性。小罗总说的有道理，那我们再去操场看看。董小姐，我觉得这块体育场还不错哎，你看它地方又宽，周边呢我们可以放置一些休闲的座椅。 也不会影响这个饮料区和休闲区的位置摆放，还行吧？嗯。老总，这个区域我和董小姐都非常满意，不知道你有何高见？啊？哦，那你们考虑供电问题了吗？是打算为爱发电？不是吧，他们两个又来？呃，哎呦，人打篮球真帅啊！ 哪边啊？那边啊。嗯。投篮姿势也没多标准，命中率也不高。嗯、娄总，这是在学校，学生打球，娄总不要对什么事儿都要求如此严苛，行不行、啊？我好像记得苏总是校队的，球投的挺准啊。三个球。可以。 老天爷保佑我今天能顺顺利利的活着回去吧。来吧，让你先来。 正式开始啊！哎，行啊，一人两个球，来，加油，加油，总。老总，你这么紧张啊？手环都响了。我怎么会紧张啊？ 再来一个，还有一次机会。彼此彼此啊，天气有点冷，衣服不合身啊。走吧。走吧。 啊，这里不错，人流量大，空间大，而且还能供电。这还行。我知道两位总裁来的目的，但是我们八二呢，也会秉着公平、公正、公开，绝对不会偏袒任何一方。接下来呢，我还有几处场地需要考察，请二位不要再跟着我了，谢谢。